妈，要出门啊，我要吃暗饭。为什么啊？我才未酒了呢。是要去对了，张阿伯，孙小姐。看这办事，伊应该是袂等出来食饭啊。袂要紧啦，少年人就是安尼。咱拄仔讲较大，拄仔讲甲吼，因误会你是杀人凶手。真惨着。事业失败就转拄煞，佮讲误会是杀人凶手。我相信你，你毋是款有冲动的人啊，我知。多谢你这句话呢。若是阮对阮妈妈安尼想，毋知偌好。我较早有偌请兄，即摆就偌失败。我真正想无，我即摆哪会变成安尼啊？其实哦，人生路本来就无可能是一直安尼直遐好行，啊，加西过的话，也是有法度到终点嘛，对吧？问题是我即摆连终点喺倒位都拢毋知。歹势，我本来要安慰你，结果害你心情搁较歹，我等去切菜。是我甲你讲歹势啦。我隐瞒我生理失败的代志，啊，搁敢去上你的电台，踮遐咧唬烂，我想起来真正就见笑啦。啊你是，啊你成功过就是事实啊，你才无亲像我，我毋才叫失败。事业、婚姻，无一项会使甲人比拼的。过来一个。你免安慰我啦，我会讲出来，代表我无代志啊。真正。然后呢，我嘛要甲代志讲出来，我藏在心内吼，我感觉永远拢袂好呢。你讲，我听。那猪脚就胖的呢。哦，足胖的，你足好煮的你，食一个好无？头你上好食。你爸。你完了无？家食上鸡腿丸哦。我家己去叫车。但我细伤尔啦。谢谢。人物。歹势啦。礼拜暗时8点，拜六礼拜就伫公司台语台。